觉得提醒太多或太少吗？点选左上角进入设定里的提醒与音效，可以依照你的喜好自由调整。想要多一点或是少一点提醒，可以依照接近相机的距离开启，也可以设定仅在超速时提醒，速限之内就不吵你。250公尺内可以开启逼近的渐进音，频率的高低也能调整，要快要慢都行。通过照相点时有音效或是语音，还可以开启超速警示，只要超速就马上告诉你。最后提醒语句也可以调整完整或是精简哦。不论你是喜欢多的还是喜欢少的提醒，一定都可以找到你最喜欢的模式啦。有任何问题，欢迎随时找欧尼聊聊哦。